鏡子，鏡子最會模仿人，一下子變弟弟，一下子變哥哥，一下子變妹妹，真是千變萬化。不過他最喜歡變姐姐，因為姐姐喜歡戴上漂亮的髮夾，對着鏡子笑。讀一讀：哥哥、妹妹、姐姐、弟弟、模仿、模仿、笑、笑、髮夾、喜歡、鏡子、漂亮。